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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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这个嘛，等一下，等他回来。练习帮忙妈妈扫地呀。小哥，你要后退啊，他才能扫得到，要帮忙退一格，这样对。好，要扫到树枝啊，我最后看到2只而已。喷太多了哦，不是喷4次而已吗？而且天4个，你喷太多了。6下而已。他们后面看都有标。为什么老师们都没有那种标准的感觉？怀孕。你的肚子快掉了，你的肚子快掉了。赶快回来把它补满来，下一位。下一位，Go。你妈妈的球掉了。好，从旁边回去，哥哥。靠回去也可以啊。补满，对，好。然后从这里回去。对，来，你看它这边是满的，所以他就要把球放到那一边去，把那一边怎样补满。好，来下一位，Go。赶快把另外一边补满哦。等他一下哦。等他一下，他下一关还没球拿回来。好，完成。后面的。忘记设计就用爬的。你的肚子用爬。肚子会卡住。侧身爬。对。会已经很困难，早上吃点心。妈妈很厉害，妈妈这2个妈妈好快啊！对啊，会跨栏。哇，谢丽燕，你的宝宝要塞进去一点。